欢迎光临，需要魔法卷轴吗？我第2034次说出这句台词，喉咙里像塞着块烤焦的龙鳞，干涩的发疼。褪色者连个眼神都没施舍，都冒下结着冰碴的下巴动了动，呼出的白雾在空气中凝成霜花，粗粝的手指已经扒拉到货架最底层。利耶尼亚湖的风裹着腐叶灌进领口，我机械地擦拭柜台，指甲缝里的柏油污渍是3天前打翻油灯留下的。这破木桥被湖水啃噬的只剩半截，每块木板都在呻吟，货架摇晃时发出的吱呀声，和我每天重复的台词一样刺耳。晨光刺破云层时，那句该死的台词就会卡在喉咙里，像生锈的齿轮碾过声带。而当夕阳把湖面染成血红色，它又会变成篝火里挣扎的皱蛙，扑腾着钻进我残破的梦境。褪色者突然扯出一本，灰石湾湖，羊皮纸在他掌心发出不堪重负的脆响。这玩意儿能打结晶虫？他的声音像盾剑刮擦盾牌。我刚要说出刻在骨子里的标准答案，此咒术可凝聚灰石能量形成弧形轨迹，心脏却突然被无形的手攥紧，胸腔里的悸动陌生的可怕，像是沉睡的巨龙突然睁眼。冷汗瞬间浸透后背，台词在舌尖发苦。我听见自己沙哑的声音在颤抖，打是能打，但得看你手抖不抖。上次有个愣头青，咒文还没念完，就被虫子啃掉半只耳朵。货架后的烛火突然诡异的摇曳，映得褪色者都冒下的眼睛像淬了毒的匕首。而我这才发现，指甲早已深深掐进掌心，鲜血顺着柜台木纹蜿蜒，在皱纹刻印上晕开暗红的花。某种滚烫的带着铁锈味的东西在血管里横冲直撞。我突然看清空气中悬浮的尘埃，每一粒都裹着月光，听见远处湖水拍打堤岸的频率，和我失控的心跳渐渐重合，甚至嗅到褪色者腰间配件皮革绑带上的血腥气，那道新鲜的咬痕还泛着水光，齿印边缘带着野兽的腐臭。你，褪色者的剑抽出半截，寒光映出我扭曲的倒影，而我的余光瞥见脚边的铜铃铛，本该在客人靠近时清脆作响的它，此刻却像快哑了的墓碑。无形的剧本出现裂痕，就像暴雨冲刷下轰然倒塌的黄金树祷告阵，露出底下爬满蛆虫的真相。我说错了吗？我咧开嘴，故意露出缺了颗门牙的豁口，抓起一卷灰石彗星，狠狠砸过去。嫌吵就滚，去东边找那帮穿白袍的学员呆子，他们连放个屁都要念3分钟咒文。羊皮纸在空中划出弧线，褪色者的剑悬在半空。我们对峙的10秒里，连呼啸的风声都凝固了。突然，他爆发出一阵癫狂的大笑，钱币砸在我脸上的瞬间，我尝到了咸腥的血味。看着他消失在风雪中的背影，我摸着额头肿起的包，第一次尝到了自由的滋味。那味道混着铁锈与疼痛，却比任何魔法都令人上瘾。寒风裹着冰晶如砂纸般刮过脸颊，我蜷缩在摇摇欲坠的货架阴影里，盯着褪色者逐渐消失在迷雾中的背影。掌心结痂的伤口随着心跳隐隐抽痛，可嘴角却不受控地咧到耳根。原来违背剧本的滋味，比偷喝卡利亚王室的蜜藏葡萄酒还要上头，辛辣中带着禁忌的甜。正对着湖面傻笑，突然一阵黏腻的嘶吼撕破空气，灌木丛剧烈晃动，3只结晶虫拱开覆血钻出来，肉瘤表面的菱形纹路泛着幽蓝荧光，粘液滴落的雪地瞬间结出蛛网状冰纹。我下意识屏住呼吸，却见褪色者如黑色闪电般掠过结冰的湖面，斗篷下摆扫过之处，积雪竟凝成尖锐的冰刺。看招！褪色者的暴喝震得我耳膜生疼。他指尖迸发的灰石魔法裹着紫色电弧，在空中拖出彗星般的尾迹。最前方的结晶虫还来不及发出惨叫，就被轰成漫天蓝雾，飞溅的体液在月光下如同泼洒的星屑。我瞪大眼睛，看着一缕半透明的光粒从残骸中升起，像被磁石吸引般没入褪色者胸口。那光粒流转的纹路，和我每次完成交易任务使眼前闪过的提示框如出一辙。喉头发紧，我狠狠咬了下舌尖，铁锈味在口腔蔓延的瞬间，3天前打翻油灯的记忆突然涌来。那时我不过是碰倒了货架上的一盏铜灯，系统惩罚就像1000万根钢针扎进脊椎，疼得我在泥地里抽搐了整整10分钟。可刚才对褪色者的顶撞，竟只换来对方一句笑骂。
指甲深深掐进掌心的旧伤。我盯着士兵巡逻队踏碎薄冰的方向，2个身披黄金树纹章的士兵踩着积雪走来，甲胄碰撞声混着他们的咒骂。这鬼天气，冻死老子了！为首的壮汉一脚踹在货架上，震得卷轴哗啦啦往下掉。喂，小商贩，看见可疑人物没有？军爷您说笑了。我弯腰捡卷轴时，偷偷抹了把额角冷汗。我这破摊子一整天连鬼影子都没见着。要不尝尝自家酿的麦酒？陶碗从柜台下摸出时还带着余温，碗底沉淀的深褐色粉末随着晃动缓缓散开，那是昨天在沼泽采的毒蝇散磨成的粉，足够放倒一头巨熊。壮汉狐疑地盯着我看了3秒，突然劈手夺过陶碗，算你小子识相。仰头灌酒的瞬间，他喉结滚动的声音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清晰。味道……话没说完，他的瞳孔骤然缩成针尖，双手死死掐住喉咙，嘴角溢出的黑沫在月光下泛着油光。另一个士兵刚抽出半截佩剑，我抄起烛台就砸了过去。青铜烛台砸在头盔上的闷响让我浑身发麻。士兵晃了晃栽倒时，佩剑的剑穗扫过我的脚踝，冰凉的触感让我瞬间清醒。剧烈的喘息声中，2团淡金色光粒从尸体上飘起，像是被风拖着飘到我面前。颤抖的手指刚触到光粒，海量记忆就如潮水般涌入脑海。如何拆解黄金树铠甲的弱点，审讯囚犯时最致命的刑讯技巧，还有那柄佩剑最刁钻的出剑角度。原来老子也能开挂。我舔了舔嘴角的血，握紧染血的剑柄。东方泛起鱼肚白时，利耶尼亚湖的风不再是冰冷的刀刃，反而带着熔炉般的滚烫。踹开摇摇欲坠的货架，我踩着士兵的披风擦去剑上的血迹。从今天起，该轮到我给这狗屁世界重新写个剧本了。圆桌厅堂的霉味混着硫磺熏香往鼻子里钻，熏得我鼻窦生疼。我缩在最角落的阴影里，后背紧贴着斑驳的石墙，听着头顶横梁传来吱呀的呻吟。那声音就像垂死者的喘息和厅堂里此起彼伏的咒骂、大笑混在一起。褪色者们的脚步声像鼓点似的砸在石板地上，有人拖着带血的大剑，金属与石头摩擦出刺耳的火花；有人在咒骂卡利亚城的守卫，唾沫星子飞溅在同伴脸上；还有人炫耀新到手的灰石杖，杖头的结晶在昏暗光线里诡异的闪烁。我的手指无意识地摩挲着腰间藏着的染血佩剑，剑鞘上黄金树的纹章早已被我用石头砸得模糊。那是3天前从黄金树士兵身上扒下来的，剑柄缠着的布条还沾着半干的脑浆。瞧一瞧，看一看喽！我扯着嗓子喊了一嗓子，刻意压低的声音混着沙哑的气音，活像被掐住脖子的老瓜，喉间涌上铁锈味。今早为了让声音更嘶哑，我生生吞下了半块烧红的木炭。褪色者们循声望过来时，我故意把兜帽往下压了压，只露出一双在黑暗中发亮的眼睛，眼白上还留着昨夜熬夜的血丝。啜泣绊倒的隐藏 ，Boss， 龙响印记的真正获取路线。想听真话，就拿真金白银来换。这话出口的瞬间，有个酒鬼差点把酒杯砸过来，好在被同伴及时按住。一个戴着铁面具的褪色者最先凑过来，他腰间的蛇形弯刀还在往下滴着血，暗红的液体在地上汇成小小的血泊。你这骗子，凭什么信你？说着，刀尖已经抵到我下巴，冰凉的触感让我后颈汗毛倒竖。我盯着他面具缝隙里露出的半只眼睛，突然笑出声。那笑声像是从胸腔深处挤出来的，带着几分癫狂。3天前，你在利耶尼亚湖西岸杀了只结晶虫，对吧？它的粘液腐蚀了你的靴底，现在走起来还会发出滋滋响。你弯腰捡掉落的魂片时，后背的旧伤又裂开了，血渗进了内衬里。铁面具僵住了，刀尖开始微微颤抖，带动他手臂上的肌肉都在抽搐。我知道这招奏效了。那些记忆碎片里藏着太多褪色者们自以为无人知晓的秘密，每吞噬一片，我都能看到他们最隐秘的瞬间。怎么样？我伸手拍开他的刀，手掌在刀背上擦出一道血痕也浑然不觉。想要知道血指维克的真正弱点，3枚卢恩石，童叟无欺。要是说错半个字，你当场把我开膛破肚。交易就这样开始了。
穿猩红披风的家伙用半块古龙岩换走了腐败湖捷径地图。他接过羊皮纸时，我瞥见他袖口藏着的毒药瓶，看来这小子没安好心。带着狼崽子的女战士掏出祖传的护符，那护符上刻着的符文和我从某个黄金树骑士记忆里见过的禁咒如出一辙。他只为听一句如何避开王城的黄金树哨兵，眼神里的迫切几乎要溢出来。我甚至能闻到他身上浓重的血腥味，那是亲人的血。我的口袋渐渐鼓起来，叮当作响的卢恩10个的大腿生疼。可真正的收获远不止这些。当某个褪色者提到圆桌厅堂有内鬼时，我敏锐捕捉到他眼底闪过的杀意，还有他刻意藏在身后的刻着双指印记的匕首。等等！我突然拽住一个背着巨型母炮的褪色者，他转身时带起的风差点把我掀翻。母炮的齿轮发出咔嗒咔嗒的声响，像是死神的倒计时。你想知道为什么每次靠近史东威尔城，身上的金属装备就会发烫吗？对方猛地转身，震得弩炮的齿轮发出咔嗒声。我凑近他耳边，压低声音，因为地下埋着古代巨人的熔炉残骸，正午时分，那些沉睡的火焰会苏醒。你要是带着铁质装备靠近，等不到城门就会被烧成灰。除非……话音未落，一柄匕首擦着我的耳际钉进身后的木柱，木屑飞溅到眼睛里，刺得我生疼。我抬头望去，只见阴影中站着个黑袍人，兜帽下飘出一缕缕紫色烟雾，烟雾里还夹杂着腐烂的味道。坏规矩的老鼠，就该被拔掉舌头。他的声音像是从腐烂的喉咙里挤出来的，每一个字都带着粘液拉丝的声响。我扯出一抹冷笑，手指悄悄按上剑柄，掌心的汗把布条都浸湿了。就在这时，刚才交易的褪色者们突然围拢过来，铁面具晃了晃手中的蛇形弯刀，刀身映出他面具下扭曲的嘴角。这是我们的情报贩子，轮不到你动手。穿猩红披风的家伙已经掏出了毒药瓶，女战士握紧了腰间的战斧，就连背着弩炮的壮汉也把炮口对准了黑袍人。黑袍人冷哼一声，化作烟雾消失在梁柱间，可那股腐臭味还久久萦绕在鼻腔里。深夜清点收获时，我数着沉甸甸的卢恩石，硬币边缘把掌心都磨出了血泡。又摸了摸新收的几个熟人给的联络信物，有的是半块刻着暗号的骨片，有的是沾满血的布条。圆桌厅堂的穹顶漏下月光，照在墙角的暗门，那是我今早用记忆碎片里的知识撬开的。暗门缝隙里渗出的黑色液体在月光下泛着诡异的光泽。门后藏着什么？谁在乎呢？只要这个世界还藏着秘密，我这情报黑市的买卖就永远不会缺客人。或许下次该换我主动去找那些藏在阴影里的家伙了。雷亚鲁卡利亚教堂的钟声混着信徒们的嘶吼，像生锈的齿轮在耳膜里疯狂捻动。我贴着潮湿的能凝出水的石墙挪动，斗篷下摆扫过满地碎瓷，那是今早信徒暴动时砸烂的圣餐杯，尖锐的瓷片扎进靴底，每走一步都传来细碎的咔嚓声。空气中漂浮着催泪瓦斯般的辛辣气息，熏得眼睛生疼，鼻腔火辣辣的。可我死死盯着教堂尖顶那扇镶满灰石的彩绘窗，指甲在掌心掐出月牙形的血痕，血腥味在口腔里弥漫开来。都给我滚出去！异端必须烧死！黄金树骑士的怒吼从大门传来，声浪震得头顶的烛台摇晃不已。他铠甲上的圣树纹章被鲜血染成暗红，还在往下滴着温热的血珠。趁着守卫们忙着镇压暴动，我摸到彩绘窗下的隐蔽凹槽，这是从某个骑士的记忆碎片里扒来的机关入口。指尖刚触到冰凉的石壁，突然传来咔嗒一声脆响，整面墙竟像拉开的帷幕般缓缓升起，扬起的灰尘扑进鼻腔，呛得我差点咳嗽出声。霉味扑鼻的密室里，羊皮卷整齐码放在镶嵌黄金符文的石台上，符文散发着微弱的光芒，在黑暗中勾勒出诡异的图案。我刚伸手去够最顶端那卷，突然听见身后传来锁链滑动的声响，那声音像是毒蛇吐信，又像是来自深渊的低语。转头的瞬间，冷汗瞬间浸透后背，三具由灰石组成的守卫傀儡正缓缓睁开眼，眼眶里跳动着幽蓝的魔法火焰。在他们起身时，关节处发出机械摩擦的刺耳声响。警告，非法入侵者！傀儡的声音像是从古老墓穴里飘出的回音，
带着令人牙酸的金属质感。他手臂上的符文亮起刺目光芒，将承受黄金律法的制裁。我猛地扑向石台，扯下羊皮卷的刹那，肩头被傀儡射出的魔法光束擦过，布料瞬间焦黑，皮肤传来灼痛感，空气中弥漫着皮肉烧焦的臭味。去你妈的制裁！我骂骂咧咧的后退，后背撞上冰凉的石壁，脚底却踩到一块凸起的石板。刚意识到不妙，整间密室突然剧烈震颤，无数尖刺从地面破土而出。千钧一发之际，记忆碎片里闪过某个学者的画面，他用魔法阵扭曲空间躲避陷阱。我下意识伸出手掌，喉咙里挤出晦涩的皱纹，嘴唇被牙齿咬得发麻。诡异的事情发生了，空气突然泛起水波般的涟漪。最近的一根尖刺在距离我鼻尖半寸的地方停滞，金属表面倒映出我扭曲变形的脸，接着竟反向射回墙壁，发出叮的脆响。傀儡们似乎被这异变激怒，周身魔法火焰暴涨，形成一道灼热的能量屏障，热浪扑面而来，烤得我皮肤生疼。我攥紧羊皮卷，咬着牙硬着头皮撞向屏障。皮肤接触到火焰的瞬间，仿佛有无数钢针在猛戳，头发都被烤得卷曲起来。抓住他！异端偷走了律法密卷。门外传来守卫的大喊，脚步声如雷鸣般逼近。我顾不上查看肩头的烫伤，跌跌撞撞冲进走廊，火把的光芒在墙壁上投下扭曲的影子。身后傀儡的脚步声震得地面发颤。突然，我脚下一空，不知是谁在暴动时掀翻了地砖，露出幽深的排水管道，腐臭的气息扑面而来。纵身跳下的瞬间，我听见自己急促的喘息混着心跳声，在狭窄的管道里形成诡异的回响。管道里的污水漫过膝盖，腐臭的味道差点让我作呕。黏腻的污水顺着裤腿往上爬，头顶传来傀儡的轰鸣声，他们显然无法挤进狭窄的管道。我抹了把脸上的污水，展开羊皮卷，借着缝隙透进来的月光，看见上面用鲜血写成的字迹：黄金律法的真正漏洞藏在该死。后半段文字被污水印得模糊不清，血迹晕染成诡异的暗红色。我刚要继续辨认，突然听见上方传来守卫的脚步声，越来越近。来不及多想，我再次尝试施展那招空间扭曲。这次掌心的空气真的开始扭曲变形，皮肤下传来蚂蚁啃噬般的刺痛，在墙壁上撕开一道幽蓝的裂缝。钻过裂缝的瞬间，我感觉整个人被塞进绞肉机般撕扯，五脏六腑仿佛都要被扯出来。等再睁眼，发现自己竟出现在教堂外的乱葬岗。远处的教堂还在燃烧，火光映得天空一片猩红，热浪裹挟着灰烬扑面而来。我低头看着微微发烫的手掌，那些因使用魔法而裂开的伤口正渗出淡蓝色的光芒，伤口周围的皮肤呈现出诡异的紫色纹路。这大概就是空间扭曲的代价，但至少我赌对了。利耶尼亚湖的雾气裹着寒意渗进骨头缝，像无数细小的冰锥在骨髓里搅动。我缩在兜帽里，呼出的白雾在粗麻布料上凝成霜花，目光死死盯着卡利亚城占星塔顶。月光洒在琉璃瓦上，碎成千万片银鳞，随着夜风微微颤动，仿佛预示着即将到来的腥风血雨。指尖捏着从教堂窃来的羊皮卷残片，潮湿的纸页蹭得掌心发痒。上半段记载的黄金律法漏洞自己清晰，下半段却被污水泡成了模糊的浆糊，就像我此刻游走在黑白之间，真假难辨的双面人生。穿过挂满冰晶吊灯的回廊时，脚下的青石板传来刺骨的凉意。守卫的长枪咔嗒一声横在面前，金属枪尖距离我咽喉不过3寸。报上名来！士兵甲胄上的月相纹章泛着冷光，呼出的白雾在面罩上凝成霜花，随着呼吸规律的起伏。我扯出一抹刻意讨好的笑，声音发颤的恰到好处：我是拉尼殿下的信使，有10万火急的密报要呈给女王陛下。一边说着，一边从怀里掏出没刻着暗月印记的铜环，指尖不经意间划过铜环边缘的磨损处，那是3天前在破酒馆用3颗卢恩石从某个醉醺醺、眼神涣散的卡利亚骑士那儿连哄带骗得来的。当时他的酒气几乎要将人熏倒。穿过7道魔法屏障时，每一道都像是穿过粘稠的蛛网，皮肤上泛起细密的鸡皮疙瘩。满月女王的寝殿内，柔和的光芒弥漫，宛如泡在温牛奶里的贝壳。蕾娜拉披着缀满星辉的长袍，
每一颗星辰都在微微闪烁，发间的灰石冠冕流淌着液态月光，美得令人窒息。可他眼下浓重的青黑，以及手指无意识摩挲王座扶手裂痕的动作，却暴露了内心的焦虑。那道裂痕狰狞地横在扶手上，是拉达刚离开时留下的，也是女王心中难以愈合的伤疤。说吧，孩子。他的声音像湖面结冰的裂纹，带着难以掩饰的疲惫。拉妮又在谋划什么？我扑通一声跪地，膝盖撞在冰凉的地砖上，疼得险些叫出声，但脸上仍维持着惊恐的表情。陛下，拉达刚正在秘密复活初代艾尔登之王。故意压低声音，让话语里裹着颤抖的哭腔，还挤出2滴眼药水般的泪水。他召集了双指祭司，在王城地窖用活人献祭。那些惨叫声，余光瞥见蕾娜拉猛地攥紧王座扶手，指节因用力过度而发白，冠冕上的灰石突然爆出刺目光芒，映得他扭曲的脸如同恶鬼，原本柔和的面容此刻充满了愤怒与恐惧。当夜，城东的破酒馆弥漫着酸臭的酒气和汗味。我摸黑钻进最阴暗的角落，木椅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呀声。角落里坐着个戴铁面具的男人，桌上摆着半杯凝结的麦酒，表面浮着一层油膜。这是约定好的拉达刚眼线接头暗号。蕾娜拉的弱点。我嗤笑一声，一脚踢开脚边正在啃食腐肉的老鼠尸体，溅起几滴带着恶臭的汁水。他每天寅时都会去观星台，那时结界最薄弱。还有，他的月之魔法依赖灰石冠冕。只要话音未落，铁面具随手扔来一袋卢恩石，沉甸甸地砸在我脚边，金币撞击的声音在嘈杂的酒馆里格外清晰。1周后，卡利亚城的夜空炸开血色月光，剧烈的魔法波动震得地面颤抖。我趴在占星塔废墟的瓦砾堆里，碎石不断从头顶掉落。看着蕾娜拉的月之魔法与拉达刚的黄金律法撞出惊天动地的轰鸣，能量余波如飓风般扫过，一片碎石擦过脸颊，火辣辣的疼。可嘴角却不受控地咧到耳根。蕾娜拉的灰石冠冕在混战中崩裂，迸发出的光芒照亮了她披头散发、狼狈不堪的模样，和我当初告诉拉达刚眼线时描述的分毫不差。大人，快逃！某个浑身是血、肠子都快流出来的卡利亚士兵突然拽住我的衣角，他的手掌沾满温热的鲜血，力气却大得惊人。我反手掐住他喉咙，看着他瞪大的双眼逐渐失去光彩。谢了。不过记忆碎片顺着指尖涌入，混着他临死前的惊恐、不甘，在脑海里炸开绚丽的烟花。当拉达刚的骑士举着燃烧的长矛逼近时，我掌心的空间裂缝已经成型，裂缝中传来神秘而危险的吸引力。这场双面游戏该换个更刺激的剧本了。卡利亚城的废墟在血色月光下蒸腾着硫磺味的浓烟，碎石堆里嵌着半截灰石冠冕的碎片，幽蓝的光芒忽明忽暗，像极了濒死者微弱的呼吸。我猫着腰在瓦砾间穿行，腐肉的恶臭混着魔法残留的焦糊味直往鼻腔里钻。靴子碾过某个贵族的金丝长袍时，布料下传来令人牙酸的骨头碎裂声，那是被高阶魔法烘成肉泥的倒霉蛋，此刻只剩一滩混着金粉的烂肉，还在滋滋冒着诡异的绿泡。暗月棱镜一定就在这里。某个卡利亚士兵的嘶吼撕破死寂，声音里带着近乎癫狂的颤音。我下意识攥紧腰间染血的佩剑，金属护手割得掌心生疼，指节因用力而发白。空气中漂浮着细密的魔法静电，每呼吸一口都像吞了团带刺的铁丝，鼻腔火辣辣的，连睫毛都在微微发颤。转过半塌的拱门时，一道七彩光斑突然扫过满是裂痕的地面，在祭坛残骸中央，暗月棱镜悬浮在血雾中，表面流转的纹路如同活物，像极了拉妮瞳孔里旋转的星图。都给我死开！我扯着嗓子暴喝，佩剑出鞘时带起一串火星，剑锋劈开2个争抢棱镜的士兵，温热的血溅在脸上，混着腐坏奶酪般的腥气直冲鼻腔。还没等我伸手，背后突然传来尖锐的破空声，本能的侧身翻滚，一只刻满圣树符文的黄金树骑士长矛擦着头皮飞过，重重钉进地面，震得碎石如雨点般砸在身上，有块拇指大的石头狠狠磕在眉骨上，鲜血瞬间模糊了视线。指尖刚触到棱镜的刹那，整座废墟突然剧烈震颤，祭坛的灰石柱迸裂出蛛网般的裂纹。我抬头望去，
蕾娜拉披头散发地悬浮在半空，断裂的灰石冠冕碎片环绕周身，像一群饥饿的飞虫，竟敢染指卡利亚的秘宝。她的声音混着魔法轰鸣，震得我耳膜生疼，甚至能尝到嘴角渗出的血腥味。你会为此付出代价。我抹了把脸上的血，咧嘴一笑，故意露出沾血的牙齿。代价？不如先让您看看这玩意儿的真正用法。手腕翻转，将棱镜倒转，这是从某个濒死占星师记忆碎片里偷学的邪招。幽蓝的光芒如同倒卷的海浪，蕾娜拉发出一声凄厉的惊叫，周身流转的月光屏障如同被刺破的水泡，啵的一声轰然碎裂。她重重摔在祭坛上，长发沾满碎石与血污。我一脚踩住她胸口，皮革靴底传来肋骨错位的脆响，渐渐抵住她咽喉，能清晰感受到她剧烈起伏的心跳。告诉我，卡利亚王室的重力坍缩金属究竟藏在哪里？棱镜的光芒在她脸上明灭，映得她扭曲的表情忽蓝忽白。蕾娜拉疯狂挣扎，指甲在我手背上抓出3道深可见骨的血痕，温热的血顺着剑刃往下淌，却在棱镜的反噬下，动作渐渐变得迟缓。在地下密室的，他突然剧烈咳嗽，蓝色血沫喷在我的靴子上，第7根灰石柱后面。话音未落，远处传来拉达冈势力震耳欲聋的战吼声。我一把扯下他残存的灰石冠冕碎片，将暗月棱镜紧紧揣进怀里。转身的刹那，掌心的空间裂缝应声而开，裂缝中传来令人眩晕的吸力，带着卡利亚王室最致命的秘密。我消失在扭曲的蓝光中，只留下蕾娜拉不甘的尖叫在废墟里回荡，渐渐被逼近的马蹄声碾碎。诺克隆恩的天空漂浮着畸形的人造月亮，那团苍白光晕如同溃烂的眼球，透过扭曲如活物血管般的建筑缝隙，在地面投下蛛网般的阴影。我踩着布满粘液的石阶往下走，靴底每次打滑都会蹭起星星点点的荧光。那些附着在石头上的外神残留物泛着诡异青绿色，像极了某种寄生生物的眼睛。空气里弥漫着铁锈与腐肉混合的腥气，仿佛有人将无数尸体塞进生锈铁桶熬煮，浓稠的恶臭甚至能在鼻腔里凝成有形的块状物。就是这里了，我对着空荡荡的走廊低语，声音在布满苔藓的拱顶下激起令人牙酸的回音。暗月棱镜在怀里发烫，隔着粗糙的布料都能感受到它剧烈跳动的频率，仿佛在呼应远处传来的低沉脉动。那声音像是远古巨兽的心跳，又像是整个世界即将崩解的前奏。转过最后一道弯，整座大厅突然被紫色闪电照亮，光芒中浮动的尘埃宛如悬浮的细小尸体。黑暗弃子艾斯提悬浮在中央祭坛上，他巨大的触手如同被腐蚀的古船缆绳，缠绕着破碎的石碑，每一根触须都流淌着黑色粘稠液体，落地瞬间便腐蚀出深不见底的坑洞。滋滋作响的腐蚀声混着液体滴落的滴答声，像极了某种诡异的祭祀鼓点。封印的节点找到了！我扯开嘴角，露出沾着血迹的牙齿，牙龈处心结的血痂随着动作裂开，血腥味在口腔中蔓延。记忆碎片里闪过某个古代先知的画面，他枯槁颤抖的手指正指着祭坛东南角的凹陷处。那画面与眼前场景重叠的瞬间，我仿佛能听见他跨越时空的绝望嘶吼。当指尖触碰到那块刻满扭曲符文的黑石时，整座建筑突然剧烈震颤，天花板的水晶吊灯如同被无形巨手捏碎，碎片如雨点般坠落，在地面砸出漫天碎金。艾斯提发出震耳欲聋的尖笑，声波如同实质化的利刃，震得我七窍渗血。温热的液体模糊了视线，连耳膜都传来撕裂般的剧痛。来吧，让我尝尝外神的力量！我大吼着扑向艾斯提，暗月棱镜被高高举起，冰冷的棱角割得掌心生疼。紫色闪电劈在棱镜表面，折射出的光束将我的影子拉得扭曲而狭长，在墙壁上投下怪物般的轮廓。触手如巨蟒般袭来，其中一根擦过手臂，皮肤瞬间被腐蚀出焦黑的窟窿，皮肉被消融的灼痛反而让我瞳孔剧烈收缩，兴奋感如潮水般涌遍全身。当最粗壮的触手贯穿左肩时，我非但没有后退，反而死死攥住它，指甲深深抠进黏腻的肉里，黑色液体顺着伤口灌入体内，带来万蚁噬心般的刺痛。能量如滚烫的铅水涌入体内，每一根血管都在叫嚣着要爆裂。
我能清晰看见自己的皮肤下，黑色纹路如同活物般疯狂游走，在体表勾勒出不属于这个世界的诡异图腾。艾斯提的意识碎片顺着触手钻进脑海，无数扭曲的画面闪过，被撕裂的星球在虚空中哀嚎，古神们破碎的躯体漂浮在混沌之海，还有某个戴着王冠的身影在狂笑，那笑容和我此刻的表情一模一样。记忆碎片与现实重叠的瞬间，我仿佛听见无数声音在脑海中尖叫，有恐惧，有愤怒，更多的是对力量的贪婪渴求。给我吸收！我嘶吼着将棱镜刺入胸口，幽蓝的光芒与紫色闪电轰然相撞，强烈的光芒刺得双眼几乎失明。艾斯提发出垂死的悲鸣，他的触手开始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萎缩，原本庞大的躯体如同被扎破的气球。与此同时，我的后背突然传来撕裂般的剧痛，3根发光的触须破体而出，在空中挥舞时带起一串金色的火花，火花落在地面，瞬间将石板腐蚀出一个个孔洞。地面的石板开始扭曲变形，原本笔直的柱子弯成诡异的螺旋状，流淌的黑色液体悬停在半空，像是被无形的手握住。整个空间开始扭曲，时间仿佛在此刻停滞。我能感受到现实世界的规则正在我眼前崩解重组。现实，篡改！我吐出带血的字句，声音里混着不属于人类的嘶鸣，声带在强大能量的冲击下已经严重受损。当拉达冈的追兵踹开大厅大门时，他们看见的是浑身缠绕着发光触须的怪物，而那个怪物正用他们从未见过的笑容将整座大厅的空间捏成一团混沌。追兵们惊恐的叫声在扭曲的空间中回荡，而我只是看着他们在逐渐崩塌的现实中挣扎，心中涌起一股凌驾于万物之上的快感。利耶尼亚湖的水汽裹着腐败的腥气，像块浸透污水的破抹布糊在脸上，每呼吸一口都带着糊底烂泥的酸臭。我蜷缩在废弃瞭望塔的角落，膝盖抵着胸口，怀里的记忆碎片烫得像烧红的铁块，透过粗麻布料在皮肤上烙出焦痕，滋滋冒着白烟。暗月棱镜悬浮在掌心，表面流转的幽蓝光芒与我背后新长出的发光触须共鸣。那些半透明的触须正以诡异的频率蠕动，在墙上投下扭曲的影子，恍若某种异界生物在张牙舞爪。就从这里开始，我舔了舔干裂的嘴唇，舌面擦过结痂的伤口，血腥味在舌尖散开。记忆碎片不受控地在脑海中翻涌，铁匠汤姆的画面如同走马灯般循环播放。他被黄金术士兵用长矛刺穿胸膛，身体重重砸在满是铁屑的地面，临死前还死死护着怀里的锻造图纸，指节因用力而发白，血顺着图纸边缘缓缓晕染。每闪过一次画面，脑袋就像被巨锤猛击，太阳穴突突直跳，鼻腔也渗出温热的血珠，滴落在前襟上，晕开一朵朵暗红的花。深吸一口气，我集中精力将意识沉入暗月棱镜。刹那间，无数金色丝线在眼前浮现，细密如蛛网，每一根都闪烁着微弱的光芒，那是维系世界运转的剧本脉络。颤抖的手指伸向其中最纤细的一根，皮肤下的黑色纹路疯狂涌动，仿佛千万条蛇在血管里乱窜，带来钻心的刺痛。当指尖触碰到丝线的刹那，一股灼烧感从手臂窜上脊椎，像是整个人掉进了岩浆池，五脏六腑都被滚烫的火焰包裹。给我，该血！我嘶吼着扯动丝线，声音沙哑的像是砂纸磨过生锈的铁块，喉咙被震得生疼。空间突然泛起水波般的涟漪，瞭望塔剧烈摇晃，横梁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呀声。远处传来一声震耳欲聋的轰鸣，仿佛天空被撕开一道裂口，瞭望塔的窗户被震得粉碎，玻璃碴飞溅在脸上划出细密的血痕，左眼瞬间被血水模糊。可我顾不上擦拭，死死盯着湖对岸的铁匠铺方向。浓烟滚滚中，浑身是血的铁匠汤姆摇晃着站起身，他原本致命的伤口处，淡金色的光芒如同溪流般涌动，正在缓慢愈合。破碎的铠甲下，皮肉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重生。他瞪大双眼，眼神中满是惊恐与困惑，看着自己完好无损的双手，喉咙里发出难以置信的呜咽，声音颤抖着，像是在质疑眼前的一切。我咧嘴笑了，血水顺着嘴角滴落在地，在地面腐蚀出小小的坑洞，发出滋滋的声响。你看到了吗？
我对着空气低语，声音里带着一丝兴奋与疯狂，背后的触须兴奋的扭动，在墙上投下诡异的阴影。汤姆突然转头，直直望向我的方向，眼神中充满恐惧与震撼。我知道，他听见了我的声音。改写剧本的同时，我也撕开了他与剧本之间的枷锁。当夜，暴雨如注，雨水砸在铁匠铺的屋顶上，发出噼里啪啦的声响。铁匠铺的灯光在雨幕中摇曳，忽明忽暗。我推开吱呀作响的木门，血腥味与铁锈味扑面而来，混杂着潮湿的霉味。汤姆握着铁锤的手在颤抖，肌肉紧绷，却努力挺直腰板，眼神警惕地看着我。你究竟是人是鬼？我没有回答，径直走到熔炉前，伸手触碰跳动的火焰。火焰在指尖凝成一颗幽蓝的火球，照亮了我苍白的脸和布满血丝的双眼。我是改写规则的人。火球在掌心旋转，映得我脸上的血痕泛着诡异的蓝光。想摆脱被操控的命运，就把命交给我。汤姆盯着我背后发光的触须，又看了看墙上他原本必死的剧本残影，那是被我强行改写后留下的虚幻画面。他喉结滚动着咽下一口唾沫，眼神从恐惧渐渐转为坚定，最终将铁锤重重砸在砧板上，发出一声清脆的巨响。算我一个。他的声音带着破釜沉舟的决绝，目光灼灼地看着我。但你得教我怎么砸碎这该死的剧本。我笑了，笑声混着窗外的雷鸣，震得屋顶的灰尘簌簌落下。暗月棱镜在怀中轻轻震颤，仿佛在为新的反抗者同盟奏响序曲。而这场改写世界的大戏才刚刚拉开帷幕。罗德尔王城的城墙在暮色中泛着诡异的血红色，高耸入云的墙体如同巨兽嶙峋的脊骨，表面斑驳的符文闪烁着微弱的金光，仿佛在无声地警告着来犯者。我混在觉醒者军团里，粗糙的朝圣者长袍沾满了沿途的尘土与泥浆，清晨吞下的变生草药仍在喉咙里灼烧，苦涩的味道混着铁锈味，每吞咽一次都像咽下滚烫的铁砂。身旁铁匠汤姆紧握着生锈的铁杖，指节因用力而发白，杖头缠着的破布条下，魔法炸弹散发着若有若无的硫磺气息，那足以炸开半条街的威力，此刻正与我的心跳同频震颤。把头低下去。黄金树守卫的皮靴裹挟着碎石狠狠踹在汤姆小腿上，闷响惊飞了墙角觅食的乌鸦。溅起的泥点糊在他脸上，与冷汗混在一起，顺着脸颊滑落。我慌忙拽了拽他的衣角，指甲深深掐进他的皮肉里，压低声音道：忍一忍，等进了城，有他们好看的。说着，故意让怀中的双指较异残卷露出一角，边缘参差不齐的撕裂口还沾着伪造的干涸血迹，上面用鲜血般的字迹写着褪色者皆是双指傀儡。在昏暗的光线下，那些文字仿佛在缓缓蠕动。穿过3道安检闸门时，金属探测符文在头顶发出刺目的白光，我的心脏几乎要撞碎肋骨。守卫浑浊的目光扫过我们时，背后新生的发光触须突然剧烈躁动，隔着布料都能感受到皮肤下传来的灼烧感，仿佛随时要破体而出。暗月棱镜在袖中发烫，偷偷折射出的幽蓝光芒如毒蛇吐信，无声无息地篡改着守卫记忆，让他们看到朝圣者行囊里只有发霉的面包，而真实的魔法炸弹与武器正披着记忆的伪装大摇大摆地通过检查。终于潜入王城下水道，腐臭的污水漫过膝盖，粘稠的像掺了沥青的血，每走一步都要用力拔出被吸住的靴子。老鼠成群结队地从脚边窜过，猩红的眼睛在黑暗中闪烁，啃食着不知哪具尸体的残骸。我们分散开来，将魔法炸弹埋进承重墙的缝隙，潮湿的霉斑在炸弹外壳蔓延，与符文的光芒交织成诡异的图案。汤姆的手在发抖，汗水混着污水滴落在炸弹引信上，发出滋滋的声响。这玩意儿真能把城墙炸塌？我咧嘴一笑，露出染着草药汁的牙齿，牙龈处还残留着清晨咬破的伤口。放心，炸不塌城墙，也能把双指那帮孙子的老窝掀个底朝天。子夜时分，钟声沉闷地响起，每一声都像重锤敲击在心脏上。我爬上通风口，金属格栅在脚下发出不堪重负的呻吟。将伪造的密卷悄悄塞进巡逻队长的怀里时，能感受到他铠甲下传来的体温。
当他展开卷轴的瞬间，我用暗月棱镜投射出双指操控褪色者的虚幻画面，无数褪色者的脖颈后浮现出诡异的双指烙印，正机械地挥舞着武器，惨叫声在虚空中回荡。不可能，这不可能！队长的声音带着哭腔，佩剑当啷一声掉在地上，砸出的火星照亮了他惊恐扭曲的脸。他的喊声惊醒了整个军营，士兵们蜂拥而至，挤在一起争抢密卷。有人当场撕碎了胸口的双指徽章，尖锐的金属划破皮肤，鲜血滴落在地上。有人举剑指向自己的长官，眼中满是疯狂与背叛。混乱中，我摸出火折子，火苗在潮湿的空气中摇曳，点燃了下水道里的导火线。刺鼻的浓烟顺着管道迅速蔓延。轰！第一声爆炸震得地面裂开蛛网般的纹路，污水如喷泉般喷涌而起，将天花板的石块冲得粉碎。碎石如雨点般落下，砸在慌乱奔逃的人群身上。我趁机跃上街道，背后的发光触须肆意舞动，在夜空中划出一道道幽蓝的光痕，对着惊慌失措的人群大喊：双指才是真正的敌人，他们把我们当棋子！喊声混着爆炸声与惨叫声，如同恶魔的乐章。整座王城陷入火海，黄金树守卫与觉醒者混战在一起，刀剑碰撞的火花与魔法的光芒交织。我看着冲天的火光映红了半边天，尝到了复仇的滋味。那味道比任何魔法都浓烈，比所有记忆碎片都滚烫，仿佛吞下了整个燃烧的太阳。当第二波爆炸响起时，罗德尔王城的城墙终于出现了第一道裂痕，伴随着石块的坠落，古老的诅咒与谎言也在这一刻开始崩塌。罗德尔王城的废墟上，硫磺味混着血腥味在鼻腔里翻涌，腐臭的气息仿佛能将肺叶灼伤。我抹去嘴角的血渍，指腹擦过结痂的伤口，粗糙的触感让我想起今早被守卫划伤的瞬间。就在这时，6道耀眼的金光从远处的黄金树根部迸发，6个身披鎏金铠甲的身影踏着扭曲的空间裂缝踏步而出。他们每走一步，地面就会泛起金色涟漪，像是在水面投下巨石。那些铠甲上流转的符文泛着诡异的红光，如同活物般在金属表面扭动，发出细微的滋滋声。为首的执行者高举长矛，矛尖滴落的幽金色液体砸在焦土上，瞬间腐蚀出冒着黑烟的深坑，刺鼻的气味熏得人睁不开眼。亵渎者，受刑吧！他的声音如同洪钟，震得我耳膜生疼。头盔下那张半机械半血肉的脸在金光中若隐若现，左眼位置闪烁的双指印记泛着冷冽的蓝光，活像从噩梦里爬出来的怪物。我扯了扯破烂的披风，布料摩擦发出细碎的声响，背后的发光触须突然剧烈扭动，像是被激怒的毒蛇在空气中划出诡异的弧线，所过之处留下幽蓝的残影。暗月棱镜在掌心发烫，温度几乎要将皮肤灼伤。我能清晰看见对方武器上缠绕的律法丝线，那些金色丝线如同蛛网，密密麻麻地维系着武器的神圣力量，每一根都在微微颤动。就凭这些破烂！我咧嘴一笑，故意露出缺了颗牙的豁口，嘴角撕裂的伤口又渗出鲜血。你们的黄金律法，在我眼里就是坨屎！话音未落，6个执行者同时将长矛掷出，破空声如同6声惊雷同时炸响，空气被撕裂的尖笑声震得人头皮发麻。千钧一发之际，我挥动手臂，现实在眼前扭曲成漩涡，空间发出玻璃碎裂般的脆响。那些呼啸而来的长矛突然减速，金属表面泛起水波状的纹路，像是被扔进沸水里的蜡，开始变软扭曲。给我变！我嘶吼着，指尖的黑色纹路疯狂蔓延，如同黑色藤蔓顺着血管攀爬，带来钻心的疼痛。下一秒，6根长矛同时扭曲成废铁，金属扭曲时发出刺耳的尖叫，软趴趴地坠落在地，还冒着刺鼻的黑烟，地面都被烫出一个个焦黑的坑洞。这不可能！执行者们的声音里终于带上了恐惧，他们的鎏金铠甲微微颤抖，符文的光芒也暗淡了几分。我趁机冲上前，背后的触须如毒蛇般缠住最近的一个执行者，触须表面的粘液粘在他铠甲上，发出嗤嗤的腐蚀声。当触须刺入他铠甲缝隙的瞬间，海量记忆如潮水般涌入脑海，画面闪得我太阳穴突突直跳。黄金律法的核心符文构造，执行者们的训练密室，
还有，他们最致命的弱点藏在心脏位置的律法核心，一旦受损，整副铠甲就会变成牢笼。原来如此，我大笑着将触须狠狠刺入他胸口，鎏金铠甲发出不堪重负的轰鸣，如同巨兽的哀嚎。执行者在里面发出濒死的惨叫，声音凄厉的让人头皮发麻。其他执行者想要救援，却发现自己的武器刚靠近我制造的屏障，就被扭曲成奇形怪状的废铁。当我吸收完最后一丝记忆，那个执行者的铠甲已经变成了一堆废铜烂铁，里面只剩下一具干枯的尸体，仿佛被抽干了所有生命力。下一个轮到谁？我舔了舔嘴唇，血腥味在舌尖蔓延，感受着新获得的记忆在体内沸腾，力量在血管中奔涌。暗月棱镜的光芒与我背后的触须融为一体，在废墟上投下巨大的怪物般的影子。剩下的执行者们面面相觑，他们铠甲上的符文开始紊乱闪烁，终于意识到他们面对的不再是普通的褪色者，而是一个能改写世界规则的破局者。古龙顶的罡风裹着沙粒，像千万把钝刀刮过脸颊，生生磨出细密的血珠。我跪在滚烫的龙鳞祭坛上，膝盖下的鳞片烫得皮肉发麻，背后新长的龙翼还在隐隐作痛，每扇动一下都扯得肩胛骨发出咔咔的脆响，仿佛下一秒就要彻底撕裂。面前的龙王普拉顿桑克斯盘成山岳般的巨环，他琥珀色的树瞳倒映着我低垂的身影，鳞片间流淌的古老符文泛着熔岩般的红光，呼吸间喷出的热浪能将岩石瞬间融成琉璃，灼人的气浪卷着硫磺味，熏得我鼻腔发疼。人类，你终于兑现了承诺。龙王的声音震得整个山顶都在颤抖，祭坛四周插着的龙血柱剧烈摇晃，粘稠的血珠飞溅而出，落在皮肤上瞬间烫出燎泡。我忍不住丝丝吸气，却死死咬住舌尖，低头藏起嘴角得逞的冷笑。暗月棱镜在袖中发烫，表面流转的幽蓝光芒与龙王符文的红光交相辉映，在地面投下扭曲的影子，像极了我此刻扭曲的野心。仪式开始的瞬间，龙王张开布满倒刺的巨口，龙翔祷告的力量如同实质化的星河倾泻而出，璀璨的光芒刺得人睁不开眼。我假装虔诚地伸出双手，指尖的黑色纹路却在疯狂游走，皮肤下仿佛有无数条毒蛇在窜动。当那股澎湃的力量触及掌心，我浑身的血液都沸腾起来，背后的龙翼猛地展开，掀起的飓风将祭坛上的符文石吹得四散飞溅，石块划过空气，发出尖锐的呼啸声。你！龙王的怒吼震碎了半片天空，云层被声波撕出狰狞的裂缝。他愤怒地摆动龙须，扫倒了3根龙血柱，粘稠的龙血如瀑布般倾泻而下，在地面蒸腾起刺鼻的白雾。我却趁机扑向他暴露的咽喉，背后的发光触须与龙翼配合，如同一群贪婪的饿狼。触须刺入龙王鳞片的瞬间，腐臭的龙血喷涌而出，溅得我满脸都是。那味道腥得发苦，像泡了100年的湿水，混合着浓烈的铁锈味，呛得我几乎窒息。龙心的位置在龙王胸腔深处跳动，每一下都震得我耳膜生疼，心脏也跟着剧烈震颤。我咬着牙将暗月棱镜狠狠刺入，幽蓝的光芒与龙王的金色血液轰然相撞，爆发出刺目的强光。剧痛从手臂传来，仿佛整条胳膊都要被融化，皮肤开始滋滋冒烟。可我死死抓着龙心，指甲深深抠进那团炽热的能量体，任凭鲜血顺着手臂滴落。给我过来！我嘶吼着，声音嘶哑得不成人形，喉咙里充满血腥味。龙心在我的拉扯下缓缓脱离龙王身体，普拉顿桑克斯的惨叫让整个天空都在扭曲，云层中隐隐传来其他古龙的回应，仿佛在为即将逝去的王者悲鸣。可已经晚了，当龙心完全落入掌心，我感觉自己的胸腔快要被撑爆，无数关于龙响力量的记忆碎片疯狂涌入脑海，头痛欲裂，仿佛脑袋要被这些信息撑炸。背后的龙翼开始疯狂生长，鳞片从皮肤下钻出来的剧痛让我几乎昏厥。每一片鳞片刺破皮肤的瞬间，都像是有人拿着烧红的铁钉在狠狠扎刺。但我强忍着疼痛，一口咬向龙心，滚烫的能量流进喉咙，灼烧着每一寸内脏，从口腔到胃部，仿佛被烈火点燃。龙王的身体在我眼前迅速干瘪，肌肉和鳞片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萎缩，最后化作一具巨大的骸骨，轰然倒地。
带起漫天尘土。从今天起，龙响的力量归我了。我展开遮天蔽日的龙翼，俯瞰着惊恐四散的古龙们。暗月棱镜与龙心的力量在体内交融，皮肤表面浮现出古老的龙纹，随着呼吸明灭闪烁。当罡风再次吹来时，我迎着风发出一声长啸，那声音不再是人类的呐喊，而是带着龙类的威严与霸道，声波滚滚而去，震得远处的山峦都在回响。黄金树的光芒如同千万把烧红的匕首，直直刺向众人的眼睛。我站在大军最前方，背后新长的龙翼每一次扇动，都发出皮革撕裂般的声响，带起的狂风卷着地上尖锐的碎石与腐烂的枯叶，在空气中划出刺耳的尖啸。暗月棱镜在掌心剧烈震颤，表面幽蓝的光芒与黄金树刺目的金光疯狂碰撞，空气中激荡起的扭曲波纹如同沸腾的沥青，不断翻涌着诡异的漩涡。冲啊！觉醒者军团的呐喊声如同惊雷炸响，震得脚下的土地都在簌簌发抖。士兵们高举着用废铁拼凑的武器，身上破破烂烂的铠甲挂着布条，有的还沾着陈旧的血迹，可他们眼中燃烧的狂热火焰比黄金树的光芒还要耀眼。刹那间，黄金树守卫的箭矢如黄群般呼啸而来，破空声尖锐的如同死神的哨音。我猛地挥动龙翼，飓风裹着雷霆之势冲天而起，那些箭矢在半空便被搅成齑粉，木屑混着金属碎屑如雨点般砸落，在地上砸出密密麻麻的小坑。当我们终于逼近黄金树根部，空气突然变得粘稠而压抑。艾尔登之兽缓缓从金光中浮现，它庞大的身躯缠绕着发光的锁链，每一根锁链上的双指符文都泛着诡异的紫光，仿佛无数只眼睛在死死盯着我们。它巨大的瞳孔里倒映着我们渺小的身影，呼出的气息裹挟着腐肉与硫磺混合的恶臭，熏得人胃部痉挛，胆汁几乎要冲破喉咙。万神的走狗！我怒不可遏地嘶吼，声线里充满了积压已久的恨意，同时将暗月棱镜高高举过头顶。棱镜的幽蓝光芒瞬间暴涨，如同一柄开天巨刃，在头顶撕开一道巨大的裂口，空间开始扭曲变形，发出玻璃碎裂般的脆响。无数星辰的残影从裂缝中坠落，拖着长长的光尾划过天际。黑洞的吸力如同贪婪的巨兽，疯狂撕扯着周围的一切。艾尔登之兽发出惊恐的嘶吼，声音震得耳膜生疼。他的身体在强大的吸力下被一点点拽向黑洞，锁链在拉扯中发出不堪重负的悲鸣，迸溅出刺眼的火花。都看好了！我竭尽全力的大喊，声音混着呼啸的风声和黑洞恐怖的嗡鸣。这世界根本不是什么黄金律法的恩赐，我们都是外神棋盘上的棋子。话音刚落，我甩出一道记忆残影，那是从双指祭司记忆碎片中提取的画面。虚空中，外神们如同蜘蛛般操纵着丝线，褪色者、神奇，甚至整个世界的命运都在他们手中随意摆弄。画面在天空中不断放大，战场上所有的喧嚣都戛然而止。褪色者们呆呆地望着天空，有人惊恐地捂住嘴巴，脸色瞬间变得惨白；有人双腿一软，跪倒在地，眼神中满是绝望；还有人愤怒地挥舞着武器，青筋暴起。我们受够了被操控！铁匠汤姆的吼声如同闷雷般从人群中传来。今天，我们要砸碎这该死的棋盘！觉醒者军团的呐喊声再次响起，这次的声音中多了破釜沉舟的决绝，疯狂与绝望交织，仿佛要将压抑已久的怒火全部宣泄出来。黄金树的金光开始暗淡，无数裂缝如同蛛网般在树干上蔓延，树叶顺着裂缝缓缓流出，如同血泪。艾尔登之兽在黑洞中痛苦地挣扎，他的身体逐渐被撕裂，惨叫声震得天空都泛起血色涟漪。我握紧手中的暗月棱镜，看着它的光芒与黑洞融为一体，心中涌起一股前所未有的畅快。在这一刻，我终于成为了真正的破局者。艾尔登法环破碎的轰鸣声如同千万座火山同时喷发，震得脚下的大地裂开蛛网状的缝隙，碎石伴随着尘土冲天而起，天空被染成诡异的紫黑色，浓稠的仿佛能滴下墨汁。无数发光的法环碎片如燃烧的流星般坠落，每一块碎片划过空气都发出尖锐刺耳的风鸣，像是世界临终前绝望的哀嚎。我踉跄着站在法环核心的废墟中，暗月棱镜与龙心在体内疯狂震颤，震得胸腔生疼，背后的龙翼不知何时已化作数据流般的光带，
在空气中忽明忽暗，每次闪烁都伴随着细微的电流声。这就是终点，也是起点。我扯开喉咙，冲着漫天的碎片嘶吼，声音刚出口就被此起彼伏的爆炸声撕得支离破碎。我不顾手臂传来的麻木感，伸手去抓最近的一块法环碎片，指尖刚触碰到那流淌着金色纹路的边缘，一股剧痛便如万根钢针同时扎入体内，从指尖瞬间窜遍全身，皮肤表面开始浮现出细密的裂纹，渗出幽蓝色的光粒，就像无数小灯在皮肤下亮起，又像是身体里藏着一片星空，正从裂缝中缓缓泄露。碎片融入身体的瞬间，世界突然变得无比清晰。我能看到脚下的土地里埋藏的魔法脉络，那些发光的丝线纵横交错，如同大地的血管。听到远处古龙的低语在空间中回荡，每一个音节都带着古老的震颤，甚至触摸到时间流动的质感。那是一种粘稠又冰冷的丝线，缠绕在每一个存在之上，让我真切感受到万物被束缚的模样。可与此同时，我的手臂正在逐渐透明化，皮肤下的数据代码如瀑布般流淌，指甲变成了闪烁的二进制符号，每一次抬手都能看到光线穿透手臂的奇异景象。不能被同化！我咬着牙，血腥味在口腔中蔓延，将暗月棱镜狠狠刺入胸口，鲜血喷涌而出，在空中划出一道暗红的弧线。刹那间，棱镜的幽蓝光芒与法环碎片的金光轰然相撞，刺目的强光让我眼前一片空白。意识在两种力量的撕扯中反而变得愈发清醒，我仿佛置身于世界的最深处，能清楚感知到世界底层的架构。双指是监视者的代码，黄金律法是约束的算法，而所有的褪色者、神器不过是被编写的 NPC， 他们的命运从诞生起就被写死在程序里。既然如此，我扯动嘴角，露出一个带着血沫的笑容，牙龈因为用力而渗出鲜血，就让我来重写这个游戏。随着一声怒吼，我调动全身力量，将剩余的法环碎片全部吸入体内，整个人开始剧烈颤抖，牙齿不受控制的打颤，身体的每一个细胞都在被数据化，皮肤表面泛起密密麻麻的代码纹路，可思维却前所未有的清晰敏捷。我感觉自己的大脑就像一台高速运转的超级计算机，能瞬间解析所有信息。我潜入世界的底层代码，看到了那些隐藏在黑暗中的外神指令。原来整个世界不过是他们用来取乐的虚拟实验场，我们的痛苦与挣扎只是他们眼中的一场闹剧。删除、修改，我对着虚空低语，每说出一个词，就有一串泛着幽光的代码从口中飘出，在空中编织成复杂的图案。黄金树的规则开始崩溃，树干上的符文一个接一个熄灭，庞大的树冠开始枯萎。双指的监视程序被我注入病毒，它们闪烁的光芒变得紊乱，发出刺耳的警报声。那些曾经高高在上的神器，他们的数据在我面前如同脆弱的玻璃，轻轻一碰就会支离破碎。当最后一块法环碎片完全融入身体，我展开由数据组成的光翼，光芒照亮了整个世界。我俯瞰着这个正在被我重塑的世界，心中涌起一股掌控一切的豪情。从今天起，没有外神，没有律法，我的声音在整个世界的代码层回荡，震的空间都泛起阵阵涟漪。只有我是规则本身。我悬浮在交界地的上空，周身缠绕着数据流组成的光带，每一道光纹都在闪烁着幽蓝的光芒，宛如星河缠绕在身。脚下的世界如同破碎的拼图，黄金树的残枝在风中发出呜咽般的摇曳声，树皮剥落处渗出暗金色的汁液，双指的残骸冒着青烟，焦黑的肢体蜷缩在废墟中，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硫磺味与烧焦的肉腥味。可那些曾经被规则束缚的生命，此刻正用好奇又惶恐的眼神打量着彼此，他们的动作生涩而迟疑，仿佛刚从漫长的沉睡中苏醒。该开始了，我轻声呢喃，声带震动却在天地间掀起回响，声音如同洪钟般在整个世界回荡。抬手划过虚空，指尖撕裂空气，发出刺耳的锐响，代码组成的触须如灵蛇般延伸向每一个角落。首先触碰到的是那些曾经木讷的 NPC 铁匠汤姆的妻子，握着铁锤的手突然僵住，原本空洞的眼神泛起涟漪，瞳孔聚焦的瞬间，他低头看着自己布满老茧的双手，仿佛第一次认识他们。卖魔法卷轴的商人猛地揉了揉眼睛，
干枯的手指颤抖着拂过卷轴上的符文，喉结滚动，发出难以置信的吞咽声。从现在起，你们不再是提线木偶。我对着他们说道，声波掠过之处，空气中泛起一圈圈淡蓝色的波纹，去寻找自己想要的生活吧。接着，我将目光投向那些迷茫的褪色者，他们聚集在废墟边缘，褴褛的衣衫下，外神烙印正被数据流分解，发出滋滋的声响，仿佛烙贴在炙烤皮肉。你们曾是被抛弃的棋子，我展开数据光翼，金属摩擦般的嗡鸣声中，飓风裹挟着碎石腾空而起，在地面犁出深沟。但从今天起，交界地需要你们来守护。话音刚落，一道金色的符文从指尖迸发，带着灼烧的温度融入每个褪色者的额头。符文闪烁间，他们的伤口开始愈合，眼中却浮现出枷锁般的纹路。这是守护的力量，也是自由的枷锁。人群中有人单膝跪地，有人握紧武器，而更多人则仰头望着天空，眼角滚落滚烫的泪水。当处理完众生，我将所有注意力集中在外神残留的权柄上。那些漂浮在虚空中的黑色漩涡，表面翻涌着粘稠的暗物质，每一个都散发着令人作呕的腐烂气息，仿佛千万具尸体在其中溃烂。消失吧！我怒吼着，胸腔震动，掀起音爆，双手汇聚成巨大的数据洪流。数据流奔涌时发出齿轮咬合的轰鸣，洪流所过之处，黑色漩涡扭曲变形，发出尖锐的惨叫，如同指甲刮擦金属般刺耳。它们像被扔进火里的冰块，迅速消融。随着最后一个漩涡消失，天空中响起一阵清脆的玻璃碎裂声，整片云层被震出蛛网般的裂痕，那是外神权柄彻底瓦解的声音。最后，我开始编写新的法则，无数代码从身体里涌出，在空中交织成璀璨的光幕，光幕流转间，映出我逐渐透明的轮廓。新法则的第一条浮现：万物皆有选择的自由。光幕闪过一道耀眼的白光，大地上的花朵突然朝着不同方向生长，飞鸟改变了既定的迁徙路线。第二条出现：力量须与责任对等。整个世界的魔法能量开始重新流动，火山停止喷发，却在山脚下涌出治愈的清泉。当最后一条禁止任何形式的绝对统治成型时，交界地的土地开始震颤，古老的山脉重新隆起，新生的力量从地底喷涌而出，在天空绘出绚丽的彩虹。我看着焕然一新的交界地，疲惫感如同潮水般袭来，每一根神经都在叫嚣着疼痛。但当我看到铁匠汤姆和妻子相拥而泣，汤姆粗糙的手掌颤抖着抚摸妻子的脸颊，看到褪色者们自发组成巡逻队，步伐坚定地走向未知的远方，我知道这场规则重构成功了。好好活下去吧，交界地的新居民们，我轻声说道，声音带着难以察觉的哽咽，随后化作一道流光，融入世界的底层代码中，只留下空气中若有若无的星光，诉说着这个新世界的开端。盖利德沼泽的雾气浓稠的仿佛能凝出水，腐直质的酸臭混着铁锈味钻进鼻腔，呛得叛军士兵们不住咳嗽。叛军首领瓦尔德踩着腐烂的苔藓，猩红战旗在他手中猎猎作响，旗面上凝固的血痂随着抖动簌簌掉落。听着，那所谓的新秩序不过是纸老虎，只要我们撕开这层画皮。话音未落，头顶传来玻璃碎裂般的脆响，整片天空骤然扭曲成漩涡状，猩红的裂痕中探出燃烧的陨石，比太阳还要耀眼的火光照亮众人惊恐的面容。陨石拖着长达100米的火尾，坠落时带起的音爆震得耳膜生疼，沼泽里的毒水瞬间沸腾成白雾，灼热的气浪如同无形巨手，将半数叛军掀飞出去。瓦尔德重重砸在腐臭的泥地里，嘴里灌满带着尸臭味的泥浆，他挣扎着吐出泥浆，耳膜嗡嗡作响，眼前只剩下一片模糊的血雾，耳边充斥着同伴凄厉的惨叫，骨骼碎裂的闷响混着气浪的呼啸，像一曲死亡的交响乐。当他终于勉强睁开眼，瞳孔因恐惧剧烈收缩，原本1000人的队伍此刻只剩下零星身影在冒着青烟的焦土上抽搐，刚被陨石砸出的巨坑边缘，空气扭曲成诡异的棱镜，折射出七彩的死亡光晕，还发出令人牙酸的高频尖笑。这不可能！瓦尔德的声音沙哑的像是砂纸磨过生锈的铁板，喉咙里火辣辣的疼，仿佛卡着块烧红的炭。他颤抖着摸向腰间的护身符，那是家族世代相传的符文吊坠，
却惊恐地发现符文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崩解，化作金色的尘埃随风飘散。下一秒，一股寒意顺着脊椎窜上头顶，无形的力量掐住他的脖颈，将他缓缓提离地面。挑战新秩序，冰冷的声音在他耳边炸响，仿佛来自九幽地狱，带着令人灵魂震颤的威压。瓦尔德双脚疯狂蹬踹，泥浆四溅，双手死死抓着那看不见的手，指甲缝里渗出的鲜血滴落在沼泽里，瞬间被黑色的污水吞没。他惊恐地发现，自己的皮肤表面开始浮现出细密的裂痕，幽蓝色的光粒从裂缝中渗出，如同无数萤火虫在皮肤下游走，和之前见过的那个神的数据化形态如出一辙。与此同时，北方雪山的寒霜军团正踏入翡翠山谷，凛冽的寒风突然凝滞，空气仿佛被无形的巨手攥住，发出令人窒息的压迫感。士兵们手中的冰冷长枪突然扭曲成麻花状，冰晶碎裂的脆响中夹杂着铠甲不堪重负的呻吟。空间开始诡异的折叠，前一秒还并肩作战的战友，下一秒就出现在几十米的高空。他们惊恐的呼喊声被撕裂成碎片，随后重重摔落在尖锐的岩石上，雪白的铠甲瞬间被鲜血浸透，在寒风中蒸腾起刺鼻的白雾。是谁？出来！军团长怒吼着拔出佩剑，剑刃却在触碰到空气的刹那碎成齑粉。他脚下突然出现黑色漩涡，吸力如同贪婪的巨兽，将他的双腿缓缓拖入其中。在被吞噬的最后一刻，他听见那个冰冷的声音在灵魂深处回响：秩序不容践踏。寒意顺着脊椎蔓延，他的瞳孔在恐惧中放大，最终化作漩涡中的一抹虚影。而此刻的我，正存在于每一粒震颤的尘埃里，每一丝凝滞的风中。当叛军的恐惧如同瘟疫般在空气中蔓延，我能清晰地感知到那股情绪的波动。瓦尔德颤抖的指尖，军团长瞳孔中的绝望，都是对新秩序最好的诠释。看着他们惊恐的面容，扭曲的肢体，我知道威慑的目的达到了。这个新世界容不得任何破坏规则的存在，任何挑衅都将化作尘埃，消散在我所构建的秩序之下。黄金树顶端的罡风裹挟着细碎的金粉，如同洒向人间的砂纸，打在脸上时升腾的像是无数根细小的钢针在猛扎。我伫立在扭曲如血管的树干上，脚下是翻滚着暗紫色雾气的无底深渊，暗月棱镜与龙心在胸腔里疯狂跳动，每一次震颤都像是要将肋骨撞断。抬手的瞬间，皮肤下的数据代码如奔涌的银河倾泻而出，在指尖凝聚成一团散发着神秘幽蓝光芒的光雾，那光芒仿佛有生命般在雾气中诡异的流转。是时候织一张真正的天网了。我对着呼啸的狂风低语，话音刚落，凛冽的风便如同一把锋利的剪刀，将我的声音撕成碎片，又在虚空中重新拼凑。掌心的光雾突然剧烈震颤，紧接着轰然炸裂，无数细小的光点如同被惊动的萤火虫群，朝着交界地的四面八方飞去。每个光点在空中急速旋转，发出尖锐的风鸣声，表面逐渐浮现出齿轮状的纹路，中间缓缓睁开一只泛着冷冽光芒的眼睛，那是由魔法与数据交织而成的星之眼。它的睫毛由闪烁的符文构成，虹膜深处流转着幽邃的数据流。第一颗星之眼悄然悬停在利耶尼亚湖上空，湖面如同一面破碎的镜子，倒映着它冰冷的光芒。湖边的帐篷里，几个身着华丽服饰的贵族正围坐在长桌旁，他们鬼鬼祟祟地交头接耳，桌上摆放着写满古老符文的密信。当星之眼出现的刹那，贵族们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如纸，有人惊恐地打翻了手边的酒杯，酒水在桌布上晕染出深色的污渍。星之眼的瞳孔快速收缩，发出细微的咔咔声，将众人惊慌失措的表情、密信上的每一个字符，甚至他们因恐惧而颤抖的指尖，都清晰扫描成数据流，通过无形的丝线，以近乎瞬移的速度传送到我的意识中。有趣，还想复辟旧制？我扯动嘴角，露出一个冰冷的笑容，牙龈处渗出的血珠在金粉的映衬下，宛如一颗暗红色的宝石。随着更多星之眼被创造出来，整个交界地的天空仿佛被缀满了诡异的星辰。在盖利德沼泽，浓稠如墨的雾气中，星之眼散发的光芒如同穿透黑暗的利剑，
将隐藏在洞窟深处的怪物巢穴照得纤毫毕现。那些怪物原本正在啃食猎物的残骸，被突然出现的光芒刺得睁不开眼，发出阵阵惊恐的嘶吼。在雪山之巅，暴风雪疯狂地咆哮着，卷起的雪粒如同子弹般呼啸而过。然而星之眼却稳稳地悬浮在风雪中，它的外壳闪烁着抗寒的魔法光芒，清晰捕捉到寒霜巨人举起战锤时每一块肌肉的颤动和血管的凸起。巨人皮肤上的冰霜在他的注视下都显得格外清晰。当星之眼群覆盖到王城废墟时，异变突生。某个身着黑袍的法师鬼鬼祟祟地潜入废墟深处，他的脸上布满了疯狂的纹路，口中念念有词，双手在空中画出复杂的符咒。随着咒语的吟唱，地面上缓缓浮现出一个散发着邪恶气息的黑色魔法阵。魔法阵中的符文如同活物般扭曲蠕动，阵阵令人作呕的腐臭气味弥漫开来。可还没等魔法阵完全成型，最近的星之眼便察觉到了异常。他的眼中瞬间爆发出耀眼的幽蓝光芒，一道蕴含着强大能量的激光破体而出。激光穿透法师的身体时，发出滋啦的灼烧声，法师的惨叫声回荡在废墟上空。他的身体在激光的灼烧下迅速碳化，最终倒在地上，化为一个焦黑的坑洞。而那团被召唤出的外神残魂也在激光的强大威力下发出刺耳的尖叫，身体如同被风卷走的灰烬，化作一缕青烟消散在空气中。任何阴谋都逃不过我的注视。我对着漫天的星之眼伸出手掌，低沉而威严的声音在整个交界地上空回荡。刹那间，所有星之眼同时转向我，眼中的光芒如同百川归海般汇聚成一道耀眼的光柱，直冲云霄。黄金树的残枝在光柱中剧烈摇晃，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呀声。树干上未完全消散的符文开始重新排列组合，闪烁着奇异的光芒，仿佛在为这全新的监视系统欢呼雀跃。此刻的我仿佛拥有了千万双眼睛，能看到交界地每一个角落的风吹草动。在热闹的集市里，商人偷偷藏匿违禁品时紧张的眼神和颤抖的动作，深夜的街巷中，盗贼们压低声音的窃窃私语，以及他们握紧匕首时爆起的青筋，甚至连孩童藏在枕头下的小秘密都在星之眼的注视下无所遁形。星之眼们如同我延伸出去的神经，让整个世界的一举一动都清晰地暴露在我的感知之下，而任何妄图挑战新秩序的火苗都将在刚刚燃起的瞬间被我无情地掐灭，就像碾死一只微不足道的蝼蚁。我悬浮在数据流构筑的穹顶宫殿中，四周漂浮的代码如同璀璨星河，指尖拂过由二进制组成的虚拟屏幕，各个势力的情报以全息投影的形式流转。利耶尼亚魔法学院的钟声穿透空间屏障传来，空灵的声响与数据洪流的嗡鸣交织，在这个由我主宰的维度里荡起诡异的共鸣。自由不过是精心设计的棋局。我对着虚空低语，胸腔里龙心的脉动震得暗月冷静发烫，猩红光芒将我的影子投射在波动的数据墙上，扭曲成张牙舞爪的怪物形状。交界地集市的暑气蒸腾着铁匠铺的热浪，汤姆挥锤的动作突然凝滞，火星溅到他手背上，却不及我现身时带起的寒意。我踩过满地铁线，靴底碾过金属的细碎声响，惊得他猛然回头。汤姆，最近生意不错。我倚着锈迹斑斑的铁门，看着炉火将他的脸映得通红，汗珠顺着他脖颈凹陷处滑进衣领。他慌忙放下铁锤，粗糙的手掌在围裙上蹭了又蹭，瞳孔里晃动着敬畏的涟漪。全靠您定下的新秩序，大伙都能安心营生了。我颔首回应，掌心悄然凝聚起幽蓝光雾，那光雾如同活物般缠绕着我的手指，在空气中勾勒出神秘的符文。不过有些记忆或许会成为负担。话音未落，光雾化作流光没入他的额头。汤姆发出野兽般的嘶吼，双手死死揪住头发，指甲在头皮上抓出道道血痕。他的瞳孔急速收缩又扩张，脑内关于反抗集会的记忆碎片正在被强行格式化。当他重新跪坐在地上，眼神中的锐利已被茫然取代，至于空洞的呢喃：我刚才在做什么？与此同时，盖利德沼泽的瘴气中弥漫着肃杀，两个新兴势力的军旗在风中猎猎作响，士兵们紧握着的长矛泛着冷光，皮革护腕摩擦的沙沙声里藏着压抑的紧张。我隐匿在扭曲的空间夹层中，
看着双方首领在阵前对峙，差不多该出手了。我轻打响指，空间如同被投入石子的湖面泛起涟漪，两封伪造的密信带着硫磺味凭空出现在帐篷案头。当他们展开信纸，看到勾结外神余孽、铁证时，青筋暴起的脖颈与骤然充血的眼球，将猜疑与愤怒写满整张脸。备战！怒吼声撕破沼泽的死寂，号角声与兵器碰撞声瞬间淹没了虫鸣。我悬浮在高空，看着士兵们如蝼蚁般奔忙调动。当某支队伍的军旗被流矢射落，溅起的泥浆混着鲜血，我的嘴角勾起一抹无人察觉的弧度。这场由我导演的内耗，将让他们永远无暇触及权力核心的真相。夜幕降临时，黄金树的残枝在风中发出呜咽。我站在树顶，脚下是灯火点点的交界地，各个势力如同被丝线操控的傀儡，在棋盘上重复着自相残杀的戏码。这就是我想要的秩序。我对着星空低语，云层中数以千计的星之眼同时亮起，将地面的一举一动编织成数据流，汇入我掌心的暗月棱镜。任何试图触碰真相的萌芽，都将在记忆被篡改的瞬间化作虚无。黄金树顶端的树冠早已扭曲成王座的形状，树皮表面流淌着暗金色的汁液，仿佛凝固的血液，不时滴落的液体在地面砸出小坑，腾起缕缕青烟。我懒洋洋地倚在布满符文的树杈上，龙翼收拢在身后，鳞片间偶尔闪过幽蓝的数据流，随着呼吸轻轻起伏。风果携着细碎的金粉掠过脸颊，如同砂纸般粗糙，却吹不散我嘴角那抹凝固的笑意。这笑容造成了交界地最永恒的烙印，带着令人不寒而栗的威压。真是个有趣的玩具箱。我轻声呢喃，声音在空荡荡的树冠间回荡，惊起几只栖息在残枝上的乌鸦，它们扑棱棱地飞向远方，翅膀拍打空气的声音格外刺耳。掌心托着暗月棱镜，镜面映出下方密密麻麻的星之眼，它们如同我洒向人间的棋子，眨动着冷冽的光芒，每一次闪烁都伴随着细微的电流声。利耶尼亚湖的波光粼粼，阳光洒在湖面上，折射出五彩的光晕。盖利德沼泽的瘴气翻涌，时不时有诡异的绿光在雾中闪现。王城废墟上重建的市集，人来人往，喧闹声此起彼伏，所有画面都在棱镜中流转，像极了一场永不落幕的皮影戏。而我正是这场戏唯一的导演。突然，棱镜中的画面剧烈晃动，镜面泛起层层涟漪。我挑眉看向盖利德方向，瞳孔微微收缩，嘴角的笑意不减反增。两个势力的军队正在泥泞中厮杀，箭矢破空声尖锐刺耳，与兵刃撞击声交织在一起，顺着数据丝线传进意识。某支队伍的将领被砍下头颅，鲜血如喷泉般溅在军旗上，染红了半面旗帜。那触目惊心的红色在棱镜中显得格外刺眼。继续，再激烈些！我对着虚空轻声催促，指尖无意识地摩挲着王座上凸起的符文，触感粗糙的像砂纸磨过伤口，每一下摩擦都让我感受到权力的质感。铁匠汤姆的身影也出现在棱镜中，他正蹲在街角，眼神空洞地修补马蹄铁，铁锤敲打的节奏杂乱无章。偶尔，他会抬头望向天空，眉头微皱，似乎在思索着什么。我看着他无意识地抓了抓脑袋，那里还残留着我篡改记忆时的灼烧痕迹，皮肤微微发红，有些地方甚至结了痂。在想什么呢？我对着他的虚影低语，笑声带着不易察觉的嘲讽。忘了也好，这样才是最听话的棋子。说着，我轻轻弹了下手指，一道数据流瞬间涌入汤姆的意识，他的眼神再次变得呆滞，又低下头继续干活。夜幕悄然降临，黄金树的残枝开始渗出幽蓝的荧光，如同无数萤火虫附着在树上。我舒展身体，龙翼展开时带动的气流将王座周围的金粉卷成漩涡，在荧光的映衬下，宛如一个金色的梦境。星之眼的光芒在云层中连成网络，如同给交界地盖上一层发光的囚笼，任何试图逃脱的身影都将在这光芒下无所遁形。远处传来某个反抗者绝望的呐喊，声音顺着数据流爬进我的耳膜，带着恐惧与不甘，却只让我的笑容愈发灿烂。那呐喊声在我听来不过是失败者的哀鸣，是对我权力最好的赞颂。只要我还在笑，我对着星空举起棱镜，让月光与数据流在镜面碰撞出绚丽的火花。
光芒照亮了我脸上的每一寸表情，这个世界就永远逃不出我的棋局。说罢，我仰头大笑，笑声在夜空中回荡，惊得整片天空的星之眼都剧烈闪烁起来，仿佛也在为我的统治欢呼。100年光阴，不过是交界地长河里的一粒沙。利耶尼亚湖畔的银月酒馆内，像木梁上垂落的油灯，将光影摇晃成破碎的梦境。醉汉们的争论声混着麦芽酒的酸腐香气，在潮湿的空气里蒸腾。年轻的旅人将佩剑横在膝头，粗糙的布巾反复擦拭着剑刃，剑身映出他眼底跳动的烛火与疑惑。你们说，那觉醒之主真的还在守护我们？哼！老樵夫布满裂口的手掌抓起半块硬面包，狠狠砸向火堆，火星如金红色的蝴蝶般四散飞溅，在他沟壑纵横的脸上投下斑驳光影。我爷爷的爷爷曾在雪夜见过黄金树顶的星光，比所有月亮加起来都亮。他突然前倾身体，浑浊的眼球警惕地扫视四周，布满皱纹的手无意识地摩挲着腰间褪色的护身符，那上面模糊的符文正是100年前旧秩序的残迹。当时老头子扛着斧头往家走，山脚下的狼群突然集体噤声，抬头一看，整座山都被照得亮如白昼，云端悬着个身影，浑身缠绕着流动的光带，龙翼展开足有半座城那么宽。同一时刻，盖利德沼泽深处的隐秘营地，腐木搭成的棚屋漏着雨，几个反抗者围坐在发霉的地图前，铁锅里煮着不知从哪猎来的怪味肉块。别信那些鬼话！为首的8面汉子猛地踹翻脚边的陶罐，褐色汤汁在泥泞地面蜿蜒成诡异纹路。要真有守护者，我们还会被困在这臭泥潭。话音未落，头顶突然响起尖锐的风鸣，像千万根钢针同时扎进耳膜。众人惊恐地抬头，只见一颗星之眼穿透浓雾，冷冽的光芒扫过他们的脸，皮肤被照得发疼，空气中甚至泛起烧焦头发的焦糊味。8面汉子僵在原地，喉结上下滚动，仿佛被无形的手掐住了喉咙，手中的木勺当啷坠地。而在黄金树顶端，石化的树冠如同凝固的巨爪，托起我盘坐的身影。龙翼上的鳞片流转着银河般的光泽，每片都镌刻着100年间收集的记忆符文。暗月棱镜悬浮在掌心，表面流转的幽光比出城时深邃数倍，无数细碎的光点在镜面漩涡中沉浮。今夜的满月如同银色圆盘，月光洒在我身上，与数据流交织成流动的光晕。远处传来零星的祈祷声，混着风穿过星之眼网络的嗡鸣，像一首献给我的赞歌。那声音里有农妇祈求丰收的呢喃，有孩童睡前的许愿，也有盗贼心虚的默念。小家伙们又在争论了。我对着虚空轻笑，胸腔震动带动龙心共鸣，声音化作数据流，顺着星之眼的网络飘向各个角落。当我的意识掠过酒馆时，旅人手中的佩剑突然微微发烫，剑身上浮现出转瞬即逝的符文。经过沼泽营地，星之眼投射出一道幽蓝的警告光束，光束扫过之处，地面的泥土瞬间焦黑皲裂。8面汉子扑通跪地，额头紧贴地面，冷汗浸透了粗布衣襟，嘴里不住念叨着100年前的祷文。记住，我举起棱镜，月光在镜中折射出万千光芒，每一道光都精准照亮某个藏着秘密的角落。只要星之眼还在闪烁，只要黄金树的残枝还屹立，这个世界就永远在我的注视之下。满月的光辉愈发耀眼，我的身影渐渐与星光融为一体，只留下风在树梢间低语，诉说着那个流传100年的传说。而在交界地的各个角落，有人抬头望向星空，露出安心的笑，也有人蜷缩在阴影里，被突然亮起的星之眼吓得瑟瑟发抖。